马英九总统今天再度南下高雄和屏东勘察凡娜比台风带来的灾害，这一路上有灾民向他陈情，也有人当面抱怨淹水为什么永远都治不好，而马总统则强调，不管是补助金还是整治淹水，中央跟地方政府都一定会联手合作帮民众解决问题。总统马英九在风灾过后第一次来到屏东县勘灾，在万丹乡新泉村民请求下，马总统决定临时增加行程，跟着村民到河堤边看看灾情。不少村民听到总统亲自来到村子里，赶紧赶到现场，想一吐淹水之苦，又不满政府抢救进度的受灾户当场呛虾。总统，你还有录音录取吗？居民就希望有些。听到有民众抱怨，马总统也赶紧过来看看到底发生什么事。除了直接面对不满，安抚受灾民众情绪，总统也希望当台风来临时，政府除了撤离危险地区的民众，也要想想如何帮民众减少财产损失。怎么样能够使他人安全之外，人命安全之外，财产的损失能够减到最小？不止在屏东，上马总统在高雄县也有民众当场陈情。目前高雄市发给受灾户每户最多50,000元的受灾补助，不过高雄县与屏东县却因为财务状况，每户最多只能领到35,000元，让他们觉得很不公平。马总统表示，中央会和地方一起联手，解决民众重建家园所面临的问题。在高雄市的单子顶吼，讲一个补助5万，他就是个破产。我想补助总是不够的啦，因为有的人受的损害啊，每一个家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会根据实际的情况啊，来定这个额度。地方政府如果财力不够，我们中央政府也尽量来想办法。这一定是一个双方联手啊，来帮助灾民的局面。凡娜比台风造成南台湾水患，民众希望政府能尽快提出有效的治水对策，让他们不要再担心害怕，别再饱受淹水的苦难。记者张雄、吴家宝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